南天大帝来临之修一个个睁大了眼，大都是带着无法置信，内心在这一瞬充满了复杂与嫉妒之意，这种情绪越发的波动，到了最后已成为了贪婪。只有不多的一些人对孟浩这里有如此造化而惊喜，至于其他都对孟浩嫉妒滔天。该死的，为什么还是他？在第二境界他是亲传弟子，这在第三境界他夺走我们各自一半宝物，第四境界他更是获得了大地镜面至宝，而在这第五境界他竟然有了获得黎主传承的资格。为什么会这样啊？他何德何能居然能拥有这种机缘？我不服。更过分的是，我们居然还欠下他巨额的债务，我欠了他80万灵石啊，我欠了他100多万，这该死的他怎么不死在这里呢？南天大帝的修士除了许清、方宇等人，其他大都是咬牙切齿，对孟浩这里的嫉妒已到了极致。他终究还是要回南天大帝的。纪明空双眼一闪，忽然开口，他话语一出，立刻四周众人一个个目光顿时闪动。没错，他终究还是要回去的，无论他获得了什么，我等回到各自宗门家族后都会将此事上报。是这个样子，况且此人只是具备了获得黎主传承的资格而已，是否能获得还是未知呢。在南天大帝的众人的话语中，他们在星河内被卷着直奔远处，渐渐的他们的意识模糊，直至全部都闭上了眼，陷入了沉睡之中。如他们来到此地时一样，在这沉睡里将被这星河卷着回归南天大地。在他们渐渐远去之时，妖仙宗内孟浩所在的真灵叶的手掌缓缓抬起，拖着孟浩直奔天空而去。手掌上，柯九思转过头望着孟浩，目中露出鼓励之意。这是你的机缘，能走到哪一步看你的造化了。柯九思说着，大袖一甩，向着虚无一步迈去，瞬间消失。孟浩心神震动，他也没想到自己最终居然能具备获得黎主传承的资格。此刻呼吸急促，抬头时随着脚下手掌的持续升空，片刻后在孟浩的眼前赫然出现了虚空中三座倒挂的山，正是三大妖山。传承第一关，七风认可，此关你已过。第二关，使我苏醒，此关你也过。如今是第三关，九拜三山或三山认可，方可冲破这第二重天。真灵叶的声音在这一瞬轰鸣回荡。看在九思的份上，我可以提醒你，此关非有缘不可过。有缘？孟浩望着虚空中这三座倒挂的山，沉默了片刻后，他闭上了眼。片刻后睁开时，孟浩目中露出惊芒，他看向了第一座山，此山正是双土妖山，通体冰封，其内混沌，无法看清具体，但来自这双土山的寒气以及威压却是清晰的被孟浩感受，仿佛这座山是天地间唯一的冰寒，任何火焰无法将其融化丝毫，任何冰寒在其面前都不敢称寒。其上冰层间的花纹，若仔细去看，仿佛其内蕴含了一个又一个世界，诡异之极。更是在山上存在了一座高高耸立的祭坛，其上有一张座椅，上面似坐着一个如雕像的身影，看不清样子，
但能看到此人的右手抬起，手中似虚抓一物，仿佛一团熄灭的冰火。在看到这身影的瞬间，孟浩深吸口气，挪开了目光，看向第二山。第二座山通体血色，如同是被鲜血染红，透出无法形容的滔天煞气，似此山上有无尽的生命，葬送归墟，因死去之人太多，留下的鲜血太多，所以使得此山成为了血色。煞气弥漫，好似只看一眼就会在脑海里忍不住出现尸山血海，震撼心神。同样，在这第二座山上存在了一个祭坛，上面一样有一张血色的座椅，存在了一个身影，虚抬着右手。孟浩在看到这身影的一瞬，他脑海刹那轰鸣，在他的记忆里赫然有一个画面与这一幕虽说不一样，可却极为相似。这是孟浩心神震动，呼吸急促，许久双眼一闪，压下内心的思绪，看向了第三座山。第三座山火焰滔天，此火暗淡，可却仿佛永恒不灭。更为诡异的是，只要看向此山，立刻就会在幕中出现重叠之影，好似眼前出现了数之不尽的火山，让人无法分辨哪一个是真，哪一个是假。隐隐的可以看到，在山中有无数枯瘦之人正在攀爬，每一个都如同厉鬼，发出无声的嘶吼，争先恐后的爬上山顶，甘愿跳入山顶的火坑内。没有祭坛，没有座椅，没有身影，这座山与其他两座完全不同。三座山，三尊天地大妖，哪怕这三尊大妖早已在很久之前就陨落了，可就算是祭主也都无法让他们本源消散，故而三山依旧在。孟浩收回目光，深吸口气后，向着双楚妖山抱拳深深一拜。第一拜，我与寒山有缘，获赠仙剑，获赠青铜壶，当拜双楚妖山。孟浩声音传出的刹那，这三山中的双土妖山轰然一震，其上传出阵阵咔咔之声，整个山峰原本是一片寒冰弥漫，那是封印之力，可眼下这寒冰随着孟浩的第一拜立刻出现了裂缝，渐渐的裂缝越来越多，当孟浩起身的瞬间，一声巨响骤然滔天。下方柯九思站在真灵叶的头顶第四峰上，看到了这一幕后，目中露出了一抹奇光，就连真灵叶也都在这一瞬双眼连连闪耀。第一拜就引动了双土妖山的变化，他的确与双土妖山有缘，就看他的缘分到底有多少，能否点燃妖火照亮第三重天。孟浩抬头看着双土妖山，深吸口气后抱拳再次一拜。我的土图腾由双土凝聚，最终化作了我的双土元婴，此恩亦是缘，当再拜妖山。第二拜，轰！在孟浩声音回荡时，双土妖山立刻巨响，其上的冰层出现了更多的裂缝，这些裂缝直接组成了一张面孔，这面孔栩栩如生，是一个老者，充满了沧桑之意，看向孟浩。这一眼好似可以看到孟浩的过去，看到孟浩的未来。与此同时，此山祭坛上坐在座椅的身影右手原本虚抓的空旷处，突然的多出了一片蓝色的火星，仿佛有火焰在其上欲点燃。这一幕让柯九思双眼更亮，真灵叶则是沉默中目露奇异之芒。孟浩抬头，目光与那冰层浮现的老者面孔对望后，抱拳再次一拜。
我与寒山前辈有约，他日若修为有成，必去虚桥界将其救出。这约定是我与寒山前辈之缘，也是与双土妖山之缘。今日于此，再次誓言，请妖山为证，以此拜见证晚辈决心。孟浩目中带着执着，第三拜。双土妖山悄然无息，对孟浩这第三拜没有任何反应。孟浩内心咯噔一声，他那第三拜的确是有些取巧。可就在这时，突然的，成！一个沧桑的声音从双土妖山上回荡开来，仿佛从岁月中来临，传出时四周八方弥漫了无尽的寒气，使得世界都一片模糊扭曲。这个字正是那老者传出的。他深深地看了孟浩一眼，随后面孔渐渐模糊，咔咔之声回荡，组成面孔的裂缝转眼蔓延，直至砰的一声，组成了一条巨大的缝隙，从上到下直接撕裂开来，露出了一条贯穿了此妖山上下的长痕。此痕直通祭坛，通向那坐椅身影的右手。砰的一声，这身影的右手上之前的蓝色火星凝聚在一起，眨眼间化作了一团蓝色的火焰。此火刚一出现，顿时就将那身影照耀在内，露出了其面孔，那是与寒山近乎一模一样的面孔。火焰瞬间滔天而起，直接将这天空映照了三分。隐隐的借着光亮，可以看到在上方的无尽虚无中，赫然有两个庞然大物漂浮在至高之处，比三大妖山还要磅礴惊人，似在其上存在了一股难以形容的惊天气息。孟浩心神震动，闭上眼平复了心绪后，再次睁开时，他看向了第二座山血色妖山。我不知此山是否与太恶古庙有关，这一拜因太恶古庙，若有缘还请山明。孟浩抱拳向着血妖山默然一拜，这是他的第四拜，也是对着血妖山的第一拜。这一拜之后，通体赤色的血妖山原本被封印的是一片死寂，可在这山峰顶端坐在那张座椅上的身影，好似冥冥中出现了一抹灵动。一股气息从这身影上散开，一瞬充斥整个血妖山，使得此山一刹那血光滔天，更是传出了嗡鸣巨响。这一幕让孟浩心神震动的同时，目中露出奇异之芒。他之前就怀疑这血妖山与血仙面具有关，因为那座椅、那身影与孟浩当年获得血仙传承时实在是太相似了。此时此刻最震惊的是真灵叶，他抬起庞大的头颅，双目如电，带着一抹难以置信。孟浩三拜可以引起双土妖山认可，此事在他看来就已是震撼，可如今居然连这血妖山也都对孟浩这里出现了山名，这就让真灵叶心神不由的震动。双土三份光，血妖也出了一份，一共是四份光，莫非他就是李主要等之人？但若他真是李主要等之人，为何我在他身上感受不到熟悉呢？他身上没有让我熟悉的气息，这一点不符合李主当年的要求啊，所以我才没有给他选择的资格。真灵叶双眼一闪，看向孟浩，他可以看到孟浩的全身，可却忽然发现，哪怕自己看透了所有，但依旧是觉得眼前这个孟浩充满了神秘。他到底是还是不是呢？
不管如何，无论他是与不是，三山九拜绝非这般容易，仅仅是认同还是不够。开始的认同只是第一步而已。一座妖山认同可以开一到三份光，照耀通往第三重天的路。三座妖山皆认同，此光三到九分均可出现道路。但三份光出现的路只是寻常而已，一旦失败取消资格。唯有达到六份光之路，踏入后才具备三次传承试炼的资格，能五百年来一次。而最终的九份光之路，那是传说中的圆满，一旦出现，失败后具备九次资格，近乎钦点一样。且九份光之路又称之为一步登仙，如它本身是仙，则修为提升一个境界，若不是仙，则攀登上就可成仙。我倒要看看子人到底能开几分光。真灵叶双目一闪，看向孟浩。相比于真灵叶，柯九思这里想法没有那么复杂，他带着笑容，目中藏着赞赏。他希望孟浩可以多开几份认可之光。孟浩深吸口气，眼看着血妖山鸣动，抱拳第五拜，同样也是对着血妖山的第二拜。晚辈与太恶古庙有缘，凝聚紫血元婴，明悟血中无尽生机之意，当对前辈妖山再拜。孟浩话语一出时，已深深拜下。血妖山在这一瞬立刻轰鸣，一道道血光滔天而起，在半空中交错，渐渐凝聚出了一朵血色的妖花。此花一出，光芒万丈。与此同时，在山顶座椅上的身影，其右手也在这一刹那出现了一些赤色的火花。这是五份光，两座妖山五份光亮，立刻让这上方的虚无越发的清晰了一些。可以看到，在那无尽的至高之处存在了两片漂浮的大地，每一片大地都无比的磅礴，漂浮在高空如同圣地，高高在上，似能俯视整个世界。那里也的确是圣地，妖仙宗也好，整个地久山海也好，季家与方家仅次于黎主行宫的圣地。无论是当年还是现在，于地久山海都是具备赫赫声名，不知传承了多少年，早已成为了庞然大物。五份光照耀天地，但在下一息，突然的这光芒竟再次闪耀起来，紧接着哪怕是真灵叶以及柯九思也都没有想到的一幕出现了。血妖山上的身影在右手妖火出现火星的同时，整个人的目中刹那间露出了奇异之芒，一瞬凝聚在孟浩身上。与此同时，其左手缓缓抬起，向着孟浩这里伸出，好似在索要着什么。孟浩心神一震，沉默中右手抬起，一拍储物袋，立刻血仙面具赫然在手。在这血仙面具被孟浩取出的刹那，血妖山上的身影慢慢的收回了左手，紧接着一个似从无尽岁月前传来的声音从这四面八方骤然回荡：戴上无面。孟浩双眼一闪，将这血仙面具直接戴在了脸上。轰！孟浩全身一刹，被无尽血色翻滚弥漫，他的头发直接成为了红色，他的衣衫也眨眼间化作了血袍，身体外更是顷刻被无尽血雾缭绕，似有无边血海在他四周咆哮旋转。